不管你家是什么牌子的空调，都可以直接使用，无论是制冷还是制热，风量和温度都可以随意调。还有这种遥控器，我咋不信呢？买了，今天我们就来测评一下长按。我去，说好的长按呢？不就短按它就开了？我们换一个空调再试一下，长按开关键匹配。哎，咋没反应？这款空调好像时间要长一点，我们再等等。哎，好像可以了。温度没问题。模式，哎，模式也可以关机。再来试一下这款长按匹配。温度关机，这一款也可以。可能很多粉丝会问，是不是用一次要匹配一次？我们来试一下，并不是哈，你第二次用可以直接用，不需要重新匹配，除非你换了空调的型号。测完了哈，这款遥控器它确实可以控制空调，而且它比较小巧，可以挂在钥匙上。有了它，再也不用担心找不到遥控器了。对于我这种丢三落四的人来说，确实不错，值得推荐，可以从。